早上好，兄弟们，我是勇敢的阿林。小吉今天晚上不到，明天早上也保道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出发去踩线了。今天做件大事啊，把整个大拖挂房车的底盘更换掉，因为它已经出现了严重的吃胎。做四轮定位也没用，原来我走那些路啊，对悬挂造成一定的伤害，就换它吧。这个悬挂在我去西藏之前已经厂家给我配送过来了。我可以在这里肯定的说，中国的拖挂厂大部分还是很有售后服务的，这些配件几乎都免费。无论是我的小拖挂的奥图还是大克斯，都是让我觉得很暖心的。这个东西非常的重，这回是红色的，红色的好，喜庆。上面这两只轮胎就是厂家给配的，因为吃胎的原因，厂家没有做出任何辩解，直接给两个新轮胎。下面四个是坦途的，这两只轮胎我先不换，安好了以后呢，我踩线的时候还用旧轮胎，看看它的行驶的这样一个情况，防止二次吃胎造成这样不必要的损失。这么大胎一只要1000多，行，那个这个大拖挂的底盘甚是高，跟里面修车赶上地沟了，今天把它全部都修好。这个悬架其实挺耐用的，只是我之前对使用上有一定误解，我以为越野拖挂就是无敌的表现，其实任何车都有机械延展性，你这么搞的话，它还活着就已经很不错了。到我手里的车呀，能被考验出来的全是王者。我们先把减震跟悬挂拆掉，用牵引钉把它打起来。我一边讲，九泽一边在笑。这个车哪里都好，就是水箱太小了，好像有不到100升。住上人的话，一天不到头就用完了。但是它的水泵还是很棒的。整车的底盘的防锈处理特别好，没有一点锈蚀。哦，我发现那个，哦，盒在这里面，看到了，这个走线还是挺清晰的嘛。现在我要匍匐前进，我发现一个问题，这个水管应该是有问题了，冬天太冷了。等一下，顺便把它处理掉。利用这个柱脚把车顶起来啊，行程不够，九泽就采用了垫砖头的方法。现在已经离地了，自带检修工作腿儿，666。轮胎卸掉了，先拆掉一个悬挂，一个一个来，这样安全一点。工具也是很齐全的，这个都整了。最难搞的就是这个线，这是个电磁刹车，可能就要把里面轮毂罩打开。我们尽量是不破坏原车的布线，这样防水性能好一点。高速润滑脂又称之为黄油啊。哦呦，把这个放到泡沫箱里就不污染地面了，也不污染轴承。好，打开以后这就是经常保养的轴承的样子，还是比较新的，上次刚保养过。那打开以后没有看到分线器啊？难道是一体的？不应该啊。这嘎有接头，我觉得应该有。这嘎是吧？这嘎是接头，是不是？这就是接头。那我们得做好标记啊。一个蓝的，一个白的，是吧？蓝的，蓝的，白的。胡叔，你再去看看那个新的，它是什么颜色的？新的上面有，应该有接头。问题来了，这两面都是黑的，不分蓝白啊，这就难搞了。靠，这个，先抬过去看一下，抬过去一个，抬得动吗？好重的。不用啊，一个人来。不，我的天。好，
真的好难搞，没办法判断，我们就先拆下来，然后最后再通过主车连接去试吧，慢慢去试吧。不试也没办法。拆着，发现一个规律，蓝色的线是配上面的，白色线配下面的，因为他们这个输入内部的顺序分上下，所以我们就又搞定了这个尼南打针。哎，行，给等一下，给这个拿走。高这瓶子纸安全。对，把这个。这个只要湿一点点，它就有一点。那你试一下，试一下。试一下。好嘞，卸下来了，这么大一坨东西。妈呀，好重啊！又说脏话，叫你改着呀，老是改不了。再安装了。是的，是对。安装起来好重啊，我都牺牲我的金刚腿了。垫片呢？这不是这边没有垫片，这螺丝的都有、啊。对，就那边也是这样子的。你别，我进去拿的。费老劲了，安踏。来，又别又砸的，真的是暴力施工。不行，没动静。动了，我这边动。你那边不能再动了，你那边能插那杆儿是吧？对，你那边再动的话就过来。出来了，已经透杆了，不用砸了吧？啊，这个呀，这个杆小，动啊，全透。那好，等一下，差不多了。看一下那个螺丝能不能塞进去？不行，还差一点是吧？打这边吧。我的手一下。好，我靠，刚刚好。看看行不行 ？OK。这边怎样点儿？啊？还差一点啊。这边差个丝扣，一个毫米就是。一个毫米。再来一下。来。等一下。这回不用憋了，你砸就行了，因为。打这边。新设备。也不知道吃不吃胎啊，不敢确认，因为问题出在这个四个吊耳朵上，它是前后的平行度变了。安好以后还用旧胎跑一跑，不行就把这个主梁也给它切割换掉。拆这边异常凶猛啊，轮子都没动，直接拔下来了，差点把减震器带走。力拔山河气盖稀，猛，一个字儿非常猛。